Hello，大家好，好久没有做教学的内容了。今天我们回归主题，做一期教学视频。大家好，我是静，欢迎来到 Jin's Camera Life 频道。首先，麻烦你把签到两个字打在弹幕上，我们马上开始。说起星空延时摄影，我猜几乎所有玩摄影的小伙伴都很感兴趣。那么很多手机厂商也在拍照上面加入这项功能，但是效果嘛，你懂的。所以这期内容我们并不讨论手机星空拍摄的功能，而是正经的相机。那首先，你有没有想过拍出这种类型的星空延时影片呢？看起来好像很高大上，但其实想拍出来也没有那么难，只是生活在城市中的你并没有这样的环境去拍摄而已。首先第一步，拍摄环境，星空摄影是通过长曝光来完成的。那么如果是在城市中拍摄的话，显然是不现实的，因为光源太多，你做长曝光，第一会过曝，第二环境太亮，天空看起来会更黑，所以你需要去到郊外，环境越黑越好的晴天最有助于你的拍摄。观察月亮的变化，我很不推荐大家在满月的时候去拍摄星空延时摄影，因为同样是月光会将周围的环境照得太亮，那么你的成像效果会看不到那么多明显的星星，对于设置曝光也会相当的困难。那么你会问，我怎么提前判断月亮的变化呢？其实现在有很多款 APP 可以帮助你了解月亮的周期变化以及当天的月亮变化情况。如果是一般的月牙或者是半满月的情况下，你都可以考虑。那如果是满月的情况下就不用考虑了。第二步，判断银河的位置。这个也很简单，拿出手机，有很多 APP 可以了解当前的银河位置。那北半球的话，每年七月到九月是最佳的一个拍摄时机。第三步，脚架啊，小白们千万不要以为举手就能拍出银河哈、拍摄星空照片是需要长曝光的处理的，所以没有任何人可以通过手持相机保持几十秒不动，所以将你的相机固定在三脚架上是必须的。第四步，对焦。我会建议大家使用大光圈的镜头，越大越好，比如 f1.8、2.8 之类的啊。这个时候记得一定调整成手动对焦，自动对焦往往会造成拍摄的对焦位置的这个不确定啊。那但是那么黑的环境怎么去对焦呢？这个时候你需要将你的 ISO 拉到最高，寻找一颗当晚最亮的那颗星星，然后放大你的画面去对准这颗星星，那在画面上看到是清楚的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你就不要再去调整你的对焦位置了，也就说明这个时候对焦基本上是准确的了啊。第五步，相机的参数设定。如同之前所说，光圈越大越好，那你将你的光圈调整到你镜头所支持的最大的光圈，允许更多的光线进入到相机。现在我们进入到 ISO， 那拍摄星空我建议大家把 ISO 放在2000到3500这样一个范围，拍几张样片之后来进一步调整。其次是关于最重要的这个快门速度，这取决于你的这个画面最终成像的清晰的一个程度啊。那我们这里会用到一个叫做500的一个规则，具体很简单，其实就是用500去除于你的镜头的焦段。打个比方，我用的镜头是20毫米这个焦段，那么500除以20，这个时候我的快门速度就调整成25秒就可以了。至于为什么，如果大家好奇，我之后会做视频讲解。那么这个时候还需要一步，就是打开你的拍摄倒计时，这样的话不会因为你的手去按这个快门键而造成这个相机的晃动，而造成最后你的这个画面是糊的啊。最后，如果你是拍摄单张照片，以上的步骤就可以得到一张很不错的星空照片了。那么如果你需要后期的话，我会建议你拍摄 RAW 的格式啊，之后你可以选择把它调整成你喜欢的色调就可以。那么如何做成我片头那种视频呢？这个时候你需要打开相机的延时摄影功能。延时摄影的视频都是利用拍摄单张的照片，最后在软件中合成出来的，特别是拍摄星空延时。因为之前有人评论说，哦，你拍了视频直接加速就好了嘛。这个我
根本不想回应啊，就是玩摄影的朋友应该懂我在说什么。那打开你的延时摄影选项，设定好拍摄的这个时间间隔，比如第一张照片拍摄完之后间隔多少秒拍摄第二张。那对于星空延时，我会建议大家设置的这个间隔时间在15到30秒左右，太短的话星空的移动轨迹不会太明显啊。然后我会建议大家拍摄的时长最好在3小时以上。最后将所有拍摄的照片放进 Lightroom 做调整，或者你不想做调整，觉得效果够好的话，直接以序列导入 Premiere Pro， 然后导出成视频就好了。好了，希望你会觉得这期视频对于你的这个拍摄星空延时有所帮助吧啊。我是静，喜欢我的频道希望你能关注以及一键三连我的视频。那我们就下次见，拜拜。